要的只是这种口头上的道歉而已吗？当然不是。所以我们要在这边这个共生音乐节一起来纪念，然后缅怀过去之外呢，我们应该还要大家一起来努力的督促政府公开历史档案，然后加速转型正义的完成，这样才不会让共生只是一个口号而已。所以呢，我们也希望给大家有一个反思，所以228希望大家能够记住，而不是我们只知道它是一个国定假日而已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带来的是一出巨作，相信各位在下午可能有参观真人图书馆，有听了一些讲者、学者或是受难家属的讲述，但是可能还是会对那一段过去228事件发生什么不是这么的清楚，所以我们希望能透过剧作来让大家可以更了解那段时间发生的事情，然后更加对这段过去的历史有强烈的感受。那现在我们就来欢迎这出剧作《斗嗓的贝哈辉》。救命！救命！
较紧的啦，救命！哎，好啊啦，赶紧来一个，阮阿兄马上跑你看，吼、哦。好啦，好啦。孙七六，孙七六，你的气音吼已经好了差不多啊，你要好好照顾家己的身体，人阁是袂风寒哦。哎呀，潘医师啊，真的是太感谢你啊！人家说啊，得这个啊隆胸的人都没有救了，我做梦都没想到我还可以好起来啊。哎呀，潘医师啊，你真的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再世父母啊！你妈你讲，这是我的本分啊！哎呀，潘医师啊，我也没有什么可以报答你的。这样子好了，以后啊，你有什么事情就尽管找我，孙市长啊！哎，千万不要客气啊！你请客气啊！车来了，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谢谢谢谢，请，孙杰啊。救命啊！我就可怜的，啊，卡紧的啦！好啦，王丽瑶，哎，娃娃啊，先生啊，啊，我最近哦，我嗽甲足严重的呢，安尼嗽，我的胸腔都痛甲挡袂住啦，安尼哦，我感是足严重啊！你别烦恼，我先来帮你听看卖啊。今日袂用钱啊！你这船吼，奈拖这尼久才来，愈拖你会愈严重哦。我知啦，也毋过吼，我来这一段路足远的呢，厝内阁靠我一个人种田饲鸡啦，安尼。无安尼啦，我先安排你伫附近的旅社住来，咱来好好治疗，过两天才转去啊。袂使啦，我欠着久才欠着一丝仔美容的钱呢，安尼吼，我厝内啊。你别烦恼啦，旅社的钱吼。我叫阿良去算啦，嘿啦，你吼就好好啊带来，安心啊疗养，咱一旦病情较稳定诶，咱才转去。时间吼，我阁叫一台车甲你送转去，你才袂伤辛苦。钱你家己着先留诶啦，吼。是啦，就是知影吼，你诶生活较艰苦，无法度一直来。阮阿兄吼，才要爱我配上好诶药啊，互你啊，安尼你才会较紧好啊。安尼吼，我更加负担袂起，也袂使啦。钱诶代志，你着免烦恼啦。系啊。先生，感谢啦，恁规个伙仔吼，一定拢会有保护。天公伯，一定会甲你保庇诶啦。安尼讲啦，转起来好好休养哦，知无？感谢啦。对啦。大兄，你阁会记得无？你当阵咱厝内底是遮尔啊美满，而且可能是带领我是上细汉的囡仔，恁总是当忍受我的阿爸。杜尚嘛是，是啊，啊，迄时阵吼，杜尚吼，我尔啊找病人要看的啦。啊你哦，逐天中头吼，就一定爱擦杜松吼，搭迄自转车，啊，带你去淡海喷水池安尼洗一脸哦，才肯放伊转来甲人看病啊。我阁记得有一届，为着一只病人，阁要送我个触角啊，我也怎啊走去楼顶，甲杜松硬拖落来看病。含十分钟困头的时间，也无要予伊啦。唉，啊，讲开吼，咱杜尚吼对咱是真正足好个啊。将来吼就毋捌甲人拍。啊，有一摆吼，恁阿姊吼毋知做毋着啥物代志啊，啊去吼吼迄三姑安尼修理哦，乌脚尚吼就大爱伫咧连讲吼，恁乌杜尚晚年啊无路用个。竟然哦，伫边啊偷偷安尼嚎咧啊！我阁记得有一届，哇，还阁真细汉的时阵，我道上，我道上，不要算啦！哎呀，袂用钱啊，咱道上哦，甲别人看煞。再去陪你佚佗吼，无爱无爱，我无爱啦。哎，哎呀，
你擦着我的目睭啊啦！你哦，你是乌卡桑，乌卡桑，是安怎啦？乌卡桑，杜桑甲我拍，杜桑甲我拍啦！是毋是你无听杜桑的话？我才无咧。好啦，你家己边仔算好。我杜桑，乌卡桑。你等一下。这是你的大汉后生啦，伊即马未拍田尼斯，每甲考试拢无及格啊，爱甲伊教死才会用的。你过来。就存出虽然好只是安尼轻轻啊拍一下，啊，不过吼，已经伤着我的自尊心啊。迄时阵吼，我几落天吼，拢无想要甲杜尚讲话。我甲杜尚做伙时间，只有短短啊四年。什么拢无使记得，也毋过大兄，我真正足思念伊。无起身啊！即届你一定爱来斗三公才会使啊！顶届你嘛出面做治疗下身的痛经事件，你也免着无必要的牺牲啊！即届吼，阮二二八事件处理委员会，莫挂定要派代表去机场，爱尽上大力量，甲国民党来一场和平的谈判啦！无起身，你不但是一个医生。嘛是一个参议员，头脑清楚，口才够好，有你斗阵去，阮才会成功。一个台北的二二八事件，啊，搁有三月二号咱才发生的代志，你嘛足清楚的啊。经过这么侪天啊，冲突并无解决。无机啊！这个吼，咱一定要来去试看卖啦。车伫咧外口等啊！莫医生，拜托你啊！等候几时？你是要去倒位？不要紧。我去一下，真紧就回来啊！唔通去，伤危险嘛！万一发生什么代志，我母阿囝是要安怎？不要紧啊，我并无做什么代志啊，去机场哦，不要紧啊。我想这么久的离婚告别，相信这还是一个有法律的所在。来用和平的方式来解决这样子，没有代志。
兄，我听讲，单看名单上本来无倒送的，是因为有人无去，才找伊斗阵去。难倒送哦，就认为家己无做过什么歹代志啊，啊想讲吼，要为着这家义市民吼来做一寡什么，谁知影就安尼。无去吼，走去机场，互人掠，敢真实的？伊为啥物要去啦？我甲伊讲，吼，伊若去吼，我就死互伊看啦。伊拢已经答应啊，结果呢，竟然哦，还是走去啦。安怎？你还阁帮伊穿好西装，穿好鞋鞋，送伊出门。早知影伊会去疯了，我甘愿把每一只西装拢拆破，予伊无法度去。阿囡仔呢？林忠甲因弟，彼天听讲倒送疯掠去，两个人就冲出去，讲要去救伊。我即摆已经两天来拢无消无息，世界嘛找无伊两个，我已经不知要安怎才好。即间我真无简单才回来厝，我甲恁二兄冲出去了后就失散，迄个时阵。就比较乱，较乱，较乱的。